it's like felt this before. You don't feel right when your head feels sore, but it's so fine to feel this way. Don't waste your time on such a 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 A 今天的视频呢是一个轻松愉快的购物分享。那之前跟大家聊到过的，我最近在找的裤袜，然后我终于找到了。那如果你还感兴趣这样类型的视频的话呢，就不要忘记在视频开始之前先点击关注一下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我周末更新的时候呢，你就能收到提醒了。就这双鞋子叫 Atis 这个品牌，它呢是一个来自于瑞典的一个小众品牌，他们家比较喜欢做的都是无性别的东西。这双鞋子呢是他们家还蛮招牌的一个鞋子，叫饼干鞋，就前面这一管是一尺一尺的，还蛮可爱的。然后你们有可以看到，就是这边呢是有一定分量的，大概是有7厘米左右的一个增高。各的鞋子的设计会让它的增高看起来不那么的突兀。个人觉得它不是很打脚，它虽然比起Joseon的那双要轻一点点，但是它也不是特别轻的那种鞋子，因为它毕竟一整个分量感放在这里，没有什么很明显的大 logo 夸张的设计，所以它可以去搭配很多的 look。那还有一点呢，就是因为它的一个增高，所以对于强调我们小腿线条也是很有帮助。那之后呢，我也会用这双鞋子来给大家做出更多的搭配。那大家接下来这一件呢，你的背心，那标牌没拆呢，是因为我觉得我买的有点大，所以我准备去给它换成小号。这一件呢是一个费尔岛冰岛毛衣的那种，但是它呢做的比较有他们品牌的一个辨识度吧，他们品牌的字再加上他们品牌的 logo 这样打印成的。我觉得这个配色呢我很喜欢，不会说太抢眼，然后跟衣柜里面的衣服没有办法搭配在一起。那今年非常流行的这种类型的毛衣呢，大家如果怕不太好驾驭的话，可以从这种毛背心入手，比较不会那么的挑人，不会说一整片毛衣穿在你身上会特别的看毛衣的版型啊，然后花纹啊，然后整个穿上去的感觉不会太肥大。然后接下来呢就要跟大家来聊一下，就是我最近入手的一些首饰。这些首饰呢是之前就在我视频里面出现过的。我头上的这个虎眼石的这个小挂坠耳钉，我选的呢是一个小耳钉，再配上一个同系列的小项链，都是这种虎眼石的。它的整个的形状是比较精致小巧的，而且它的配色呢是属于冬天那种你穿金扣的衣服啊，它去配上它就会非常的好看。然后耳钉的大小呢也是我觉得非常刚好的，就是如果你穿着比较低调的话，然后你也不想让耳钉太抢戏，但是又想要有一点点精致的东西可以在你耳朵上，就是你动的时候啊，比如说你讲话的时候，就像我现在这样，它会稍微有一点点晃，就还蛮好看的。在冬天啊，然后比如说你穿那种高领就戴围巾的时候，像这样一个存在感比较小的耳钉啊，它就不会很容易去跟你的东西去进行打架。然后项链，我觉得这条项链它很适合去配白色的毛衣，就整个出来的那种温润的感觉特别的好。还有呢，就是它后边呢给到了非常多节的调节扣，你就可以根据自己今天是想要让它戴短一点啊，或者戴长一点，调节一下。那它也可以很轻松的去跟其他的链子去进行迭代。除了这个破色的这个虎眼石之外呢，我还选了这个绿宝石系列。那这个系列其实是我一直很想要选择的一个首饰的颜色吧，就是怕它会显得很老气很难看。迈阿密亚他们家的这些首饰呢做的就非常的精致小巧，所以你戴上去的时候呢，它就不会那么容易的去夸张的去吸引你的注意力。而且像这种小小的绿色作为点缀，它也很台肤色。大家如果有想要尝试这种绿色的话呢，就可以去看一下，不挑人也不挑场合，你稍微正式一点场合戴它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而且我觉得绿色它跟今年我很喜欢的灰色是很搭的。注意到一个细节，就是他们家做这个绿色宝石的时候选用的这个金色跟我耳朵上戴的这个琥珀的宝石，他们家的这个金色是不同亮度的金色，绿色配的这个金色会更
更亮一点。那这个琥珀宝石它配的呢就会更偏暖一点，比较属于暖色调的一个玫瑰金的一个金色。这一点点小小细微的差别就会让整个配色看起来更加和谐。绿色宝石除了耳坠，我还选了这个项链。这个项链我真的超级喜欢，因为我觉得它好适合配所有灰色的毛衣。那我觉得如果你没有办法接受颜色，或者是你不太确定你自己的一整个的穿搭适不适合带宝石类的，你就可以从这种白色的下手。而且这个的话也比较像今年流行的那种珍珠一样的元素，就远看的话你可能会觉得它是个珍珠，但近看的话它是一个宝石。而且这个宝石的话呢，它是你在不同的光泽下，它会通过光的反射折出来不一样的一些线条。那说到首饰，今年肯定就是有一个非常流行的一个元素，就是珍珠。那我觉得珍珠这个东西就还蛮挑设计和一个整个材质的感觉，如果没有选好或者搭配好的话，就会觉得很土气。那我个人的一个建议就是，如果你不太确定的话，还是从用小的东西入手会比较的好一点。我这一副珍珠的这个吊坠耳饰呢，就是我之前在视频里面，然后就有小伙伴问的。这个耳饰呢，我个人觉得蛮可爱的。首先是它是两节式的，所以你会看到珍珠在下面晃悠的感觉。而它们这两颗珍珠的形状呢是不一样的，是那种不规则的，是做了一个小 C 的一个钩子。这一个不规则的 C 的这个形状呢，我觉得是给这一整颗珍珠的这种精致感做了一个很好的平衡。不管做首饰啊，或者是做穿搭都是一样的，你尽可能的是需要把两个不一样风格的东西去给它放在同一件事情上面，那它整个的平衡感就会好很多。还有一个呢是这个细条的珍珠项链。那如果今天所有的首饰只能推荐一条的话，我会推荐这个。这个真的特别的百搭。首先一个就是它可以去跟所有的比较中性的毛衣搭配在一起。还有呢就是我发现它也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手链来戴，就是你很简单的在手上绕2圈之后呢，它就会变成一个手链。那比如说像冬天啊，你穿那种像我之前穿那个蕉下那个打底衣，然后配上这一节手链，珍珠手链，就会显得特别的精致。那非常感谢迈阿密娜给我就是寄了这些首饰，那我个人用下来之后呢，我也是觉得还蛮喜欢的，所以才会拿出来给大家分享。然后他们品牌呢也给到了我一个专属的折扣码，他们是支持全球寄送的。更多的信息呢我都会标注好放在底下信息栏里。然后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终于找到了我觉得我非常满意的裤袜。那这个牌子呢是 Castonia， 然后我已经把它拆下来就是穿过了，那我还留着这个想给大家看一下。那我这次入手的呢是3个不一样的款式。关于买裤袜的话呢，还有一个东西要跟大家聊到的就是低数。低数呢一般是从30到几百中间那低数越高呢，就代表这条裤袜呢越不透。买裤袜的时候可以大概参考一下你想要这个裤袜所呈现出来的效果是什么样的。那他们官网上面呢是有给到一个尺码的一个建议的，所以大家可以根据平常自己穿裤子的一些尺寸，然后包括你的身高对体重的话，然后去选择一下。那现在说他们家的这个弹力呢，首先是特别大的，然后其次你可以看到，就是我买的这一款呢，它的低数不是特别高，所以就是会有一点点透，就比较适合不是很冷的时候。那这个的整个穿上去的感觉呢，就是它非常的舒服，它不会像其他的连裤袜一样穿上去之后让我觉得会有一点点痒痒的，然后勒得很死的感觉。连袜子的这块呢，它没有做任何的脚后跟的一个设计，留出来后脚跟一块会有个什么问题呢？就你可能穿久了后脚跟那一块就会鼓包有一坨出来，或者是你洗着洗着它那一块呢就会有一点点就被撑开了。那像这样子一体式的呢，它比较不容易有这样的问题。第二个呢就是这个他们家这个 Cashmere 系列，它是混了一点点藤塞尔和莫代尔棉的那种弹力成分在里面，那整个穿上去的感觉呢就会非常的亲肤。试试看好了，以前没见过裤袜是用这种羊绒做的哈，它在后脚跟这块呢也是没有做任何的东西，就一体式的。整个的弹力呢没有像刚刚那一件连裤袜那么的大，你们可以看到就是它撑开来呢有一点透，但已经比刚刚那个要厚很多了。同样的一个上身感受呢，就是它作为一个羊绒，它是非常非常贴身，非常非常舒服的。那我觉得它的一个保暖程度呢，可能没有待会儿我要讲的那条那么的高，但是它的一个
上身的一个舒适感呢是最强的。那接下来最后这一条是还蛮喜欢在冬天穿裙子的，我觉得这一条就是你必须要入的，它大概可以应付0度左右的天气吧。加绒的连裤啊，先给大家看一下它里边的这个绒啊，是这样，加绒卫裤的一个小薄薄的一层磨毛，但特别的舒服。它在大腿这儿呢做了一防掉的一块这个弹力，所以你就完全不用担心说你这一块呢会撑不开。同样的呢是这样一体式的，它可以拉得特别的开。它的腰腹这块呢做的也比较的宽，我觉得他们家的连裤袜有一个做的特别好的是它不掉裆，这个加绒呢也是有给不同的温度的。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件来自 Nearbean 他们家的一个卫衣。那他们家卫衣呢，我之前有入手过一件，那件鼠尾草绿的卫衣，特别好看，然后穿起来呢也很舒服。这个呢是有一点偏红棕色，然后它配的这个字呢是有一点点偏黄的。这一件卫衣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它在袖口呀、兜的口袋这边，然后包括这一块，它做的都是这种磨毛的设计，就会让这件衣服看起来有一点那种复古的，像是你穿了很久，然后它磨毛变成这样子的。他们家的卫衣的选码呢，它就可以尽可能的往小选。卫衣里边它也是有一层薄薄的，马上就年底了，各种节日，如果你不想要穿那种花里胡哨大红色节日毛衣的话，那像这样一件卫衣就是还蛮好看，蛮好穿，不会说你平常就穿不了。这件毛衣呢是我今年特别喜欢的灰色，但是它是这种杂灰色，有层次感。左下方这一块呢缝了一个他们家的一个小金牌，一个小小的 logo。我个人觉得还蛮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计，领口不会过小，它的下摆不会往里收，不是那种纯的一个茧型。那我觉得这个呢就属于是不挑人的。但是我要说的是呢，这件毛衣它没有那么的亲肤，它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扎，直接穿它我觉得还行，但是可能皮肤比我更敏感的人会觉得它有点扎。在这儿给大家就是提个醒，是2个来自蕉下的单品。那蕉下这个品牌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然后包括我之前有给大家推荐过那件半高领的打底呢，我个人是穿的非常多的。功能性一点点的单品呢，我就会想到要去蕉下他们看一下。然后我最近入手了这一件冲锋衣副手套啊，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件冲锋衣呢，它是这一种灰白色的，就不是纯白的。然后最主要的是让我非常惊艳的是，它这件冲锋衣它里边呢还有一层内胆，这个内胆呢是完全可以拆卸下来单独穿的。拆下来之后，它是这种偏紫灰色的，单穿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你也可以把它叠穿在你的大衣外面。那这件衣服呢，它总共有3个不一样的穿法。第2种穿法呢，就是你把这个内胆给它卸下来之后呢，就是外边这一件灰白色这个外套呢，直接当成一个硬壳的冲锋外套来穿。那它就是一个非常标准的防水、防风、防潮湿的一个很经典款式的一个冲锋衣。帽子鸭舌帽的一个形状，就是如果你在做户外活动的时候啊，这个地方呢，它就可以一定程度上去帮你挡一点雨啊，然后你也不用担心你前面的刘海淋湿。我之前就有穿过，就是其他牌子类似这种冲锋衣啊，他们都没有做前面这一节出来。比如说像我有刘海了，那你可能帽子就只能盖到这一块，那你就会把我的刘海淋湿。袖口呢是可以自己调节，你可以就是直接用这个黑色的魔术贴把它贴到你的手腕最细的地方，给它调成一个不会漏风的袖口。脖子、脸这一块会接触到拉链的地方，它给你做了一个这样的挡布，所以你就不会直接被拉链硌到。如果冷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把这个紫灰色的这一层内胆整个给它安装上去之后呢，它就变成了一个双层的冲锋衣了。那我觉得像这样一件功能性很强的外套呢，是像我这种就是很喜欢带狗狗出去深山老林里面的人的一个福音吧。然后还有一个呢，是我入手一个手套。最近天气不是一下子很冷嘛，但是呢，我的网球课还在继续，而且呢，我的场地还是室外的，所以呢，我的教练就说你最好是要找一个手套，方便你活动，很容易冻伤。如果我不去戴手套的话，那我之前呢有尝试过手套，他们那些手套呢，就是最小号对我来讲都有一点大，那我就试一下蕉下这个，看一下会怎么样。结果发现哇，这个手套对于我来讲就是量身定制，刚刚好。你们可以看到，就是它手指这块呢没有什么空余的地方，然后你的抓握呀都会变得很方便。他们家的这个手套中间这一块呢是做了一些防滑的纹路的，所以不管你是在
抓那个遛狗绳啊，或者是拿网球拍啊什么的，它都会很好的去帮你握住，就不会很容易滑掉。给了你这样一个小搭扣，不用的时候就把它扣在一起，这样你就永远不会出现我一只手套在一只手套不在的一个情况了。然后我这个手套选的呢是 S 码，很好看很百搭的一个手套。好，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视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啦。之后呢有想要看任何主题的视频呢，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评论告诉我。那不要忘记点击订阅一下我的频道，然后给这个视频点个赞，这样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啦。那希望大家能够拥有一个愉快的周末，然后也要注意保暖。我们下周再见，拜拜。